我们来看看下一道题目。Go。对，扮假苹果，假扮头，哎呦，小心点，好呀，气候没你的对，天哪，太难受了，林杰啦，我不会犀利呀，天哪，我马上，这个李天伟，三十，你不要骗我，我跟你讲，你不老实讲，我要走人喽，好了，你快走了，我叫你够吗？45啦。45，哎，提供你不会走哟。我没有要走了。没走，没走，没走。外面有点事，我出去一下。哎，这么急的。哦，电影《超级森的兵》当中，吴宗宪饰演的阿兵哥在路上遇到一位漂亮女孩，邀请她到家里坐坐。没想到阿兵哥进门后却变成一位欧巴桑，怎么样都不承认自己的年纪。阿兵哥只好使出超瞎理由来套出真实年龄，剧情被网友笑封为最强套话。请问阿兵哥是用什么理由套出欧巴桑的真实年龄？A. 汽车油箱盖没盖好，怕野狗偷喝汽油。B. 车门没关，怕长官养的乌龟爬走。对对对。C. 听到动物园的猩猩跑到马路上交配。哎，这个我知道。好，一二三，请举牌。宪哥还记得吗？好，我记得。这个很瞎，因为叫我这样演，我当时也愣了一下。真的？真的要这样演啊？对对，一二三，请看答案。好 ，A 跟 B 都有 ，A B 哦，怕乌龟跑走，来直接给他们看正解好了 ，A 啦，哎，来来，有影片，来来来，帅哥，帅哥，帅哥，这是经典哎，有事情没有要走啊，没走，外面有点事，我出去，盖机的，没有啊，我是吉普车的油箱盖没有盖起来，我是怕外面的野狗偷喝我的汽油啦。朱延平大导，很多人会讲啊，你把那个演喜剧啊，那笑出了欧北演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跟他聊了一件事，他很感动。我说李安如果是故宫博物院，那朱延平就是 7-Eleven。他的量，你上一次到故宫博物院是什么时候？可能是3年前。对。啊，你上一次到 7 可能是刚才，对啊，刚刚哦。然后我这样讲哦，我看那个朱导演回家的，哦，怎么心花怒放？三月了，他承认就哇嗨起来，继续后陆陆续续拍了很多，对对对，在你的鼓舞之下，对我很会乱安慰人。朱导的那个时候是台湾电影最蓬勃、最发展的时候，那个年代。对，当年了，他说啊，那个破那个2亿的票房，常常。好了，40年前那个时候是最蓬勃的时候。